好，新年快乐！是的，我是你们的嘉哥孟嘉。2022年呢，我是不是第一个给你送祝福的人呢？是的，祝你新的一年有我，你不会孤单，要平安，要幸福，要健康，要把全身的好运全部都给你们。我今年也想要一直走花路，所以我们一起加油吧！新年快乐！呼发发发发，你们想象一下有花瓣吧，哗啦啦啦啦啦。